受高温和欠雨水的影响，今年冷饮奶鸡开花的比率拢较低，这嘛影响到蜜的生产。台中、太平的蜜产量敢若因过1成，粉林的芳农嘛咧烦恼讲产量会增加，因就拢向政府话话，希望芳农会当比较奶鸡农也搁有种冷饮的这农民会当去申请天然灾害补助。饲芳的农民甲芳箱开开，虽然芳看是捌捌，不过内底实际上有蜜的，其实是真少。中间这里是空的，旁边也是空的，只有中间这个纯蜜区只有2条线是纯蜜而已。饲芳的农民真烦恼，因为用过3月至4月中是采收蜜的时期，不过今年受到气候的影响，地势欠水甲高温，互芳主要采花蜜的奶子甲菱景的花是开了无济，敢若剩用过3成。连带影响规个收成。台中市太平的农民讲，今年芳的数量减少，蜜的产量嘛，敢若剩往年的1成。蜜蜂死亡、蜜源减少的情况下，让这个蜂蜜产量减少。龙眼荔枝都有补助龙眼荔枝就间接影响到蜂农的采蜜量。农林署强调讲，台湾中南部受到2月份高温的影响，菱景甲奶子的花开的情形无好。已经公告中部、台中、彰化、南投、云林4个县市，还有嘉义、台南、甲高雄，是天然灾害现金救助的地区。不过，饲芳的农民讲，希望互连带受到影响饲芳的产业，嘛包括在内，农业部讲会赶紧研议。因为过往在天然灾害救助并没有针对蜜蜂采蜜的时候的这个花况不好的时候所产生的，应该会在4月底之前，有一个更完整的一个定案，然后就会做后续的一个公告。我们采不到蜂蜜，蜜蜂就没有东西可以吃，所以就必须喂糖给它吃，这样，然后这样的话，我们成本也会增加。云林饲芳的农民嘛表示，为了增加芳的体力，因会改饲糖。不过，物价起的情形之下，嘛连带影响生产的成本得咧加悬。最近蜜的产量敢若剩用过3成，烦恼因的心花贵乌有去，希望会当赶紧纳入补助，减轻因的负担。记者综合报道。